那如果学生他是用纸笔写的，然后他也会拿在摄影机前面给你看他的答案的时候，那老师怎么存证据？截图对不对？我们上次有讲那个截图怎么放在快捷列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个截图哈，刚刚这一个或者是这一个哈，这两个都是简图工具了哈。好，那你第一次要叫出来，就是在搜寻这边直接打剪刀的剪。啊，剪取工具，那或者是这一个，好像这两个都是，这一个是这一个，这一个是这个，啊，两个长相非常的接近，功能也是一样。好，那请你在，如因为这个会常用，所以我们一样按右键把它放到工作列，好，让它出现在这边以后比较好操作。好，那各位一样再把它加一下，因为这个使用的频率非常的高。因为这是最简单的收作业方式了。好，继续哦，三二一。啊，如果你是用这一个啊，如果你是用这一个的话，这里可以直接启动它出现这个视窗，对不对？直接按新增，然后这里有几个样式哈，我们最常用的是第一个，第一个是剪取某个区域啦，那所以你就可以自己去画一个对角线。他就把它剪起来变成一张图，你就可以去做注解啦，或者是直接存档啊，直接存档。那如果你是整个画面哈，整个画面的话，这里可以你点了新增之后，这里哈，整个画面是这一个全荧幕，那全荧幕你点一下，它就已经抓完了，啊，就已经抓完了哈。那另外一个叫做就是某一个页面，比如说我开一个页面，好，那假使我现在要做剪图，我要剪这一个页面，好，不要剪到旁边这里，那我就一样是把它打开，一样按新增，然后就选这一个，这个就是视窗剪取，就是某个视窗，所以你选了它之后，要在那个视窗点一下。哎，他就只抓这个视窗，啊，所以最常用的是这几个方式，啊，这个是必备技能哈，各位一定要会。刚刚有两个嘛哈，刚刚讲的是这一个，那另外这一个哈，也是刚刚一样的方法找出来哈。那这个跟刚刚有点微小的差异是，他先把模式选好，好，然后以后你要用的时候直接去。点新增就开始画，好，所以它直接先把模式选好。啊，你如果常常使用那一种模式，你其实就这个动作就不用再做了嘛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是任意剪取，然后我每次一打开它就出现这里，我就直接按新增，那我就可以去，啊，我就按了新增之后，你就可以去。把你要的区域画出来，啊，这个叫任意剪取啊，好，所以这两个有一点点微小的差异，然后它剪的图哈，啊，它剪的图呢，它剪的图呢会一样会出现这个工具列。好，那有的人会习惯直接就进那个剪贴簿，这里就不会出现。那你就直接开你的 Word 去按贴上就可以。好，那这边有一些小的编辑工具啊，橡皮擦啦、笔啦什么，也可以在这边做一些编辑。好，这是两个工具。然后比较不同的是，另外一个快捷键就是我们的键盘上面都会有 Print Screen 那个按键。好，各位找一下键盘上面应该有那个按键。哦，那个笔电的键盘，笔电的是这一个 PRTSC 这个。然后你那个键盘上面在右上角有一个 Print Screen 哈，PRINT Screen SCREEN 哈，那个按键。啊，如果你想把它设定在这边，就是以后我如果想要启动，我不用来这里按，我直接按键盘那个按键也可以。那怎么设定哈？这个先打开，打开之后这里有点点点，这里有设定，啊，
然后这里面呢，这里就有看到一个使用 printer screen 的快速键，这个把它打开。这个了哈，这个使用 printer screen 开启画面检取，点下去之后就按4啊，把那个设定打开。然后设定打开这边，你往下找，这边呢，这个要把它打开。啊，使用 printer screen 来开启萤幕检取工具，这个把它打开。这个只要一打开。一打开之后，以后你只要按那个 Windows Screen， 自动就进到这里来。好，你键盘上面直接按那个按键，然后你这时候只要滑鼠去，只要滑鼠去滑那个区域就好了。哎，我现在是这个模式，好，有没有？就直接进到那个模式。然后另外刚刚还有一个设定，那这个自动复制到剪贴簿，如果你这个有打开。你剪完图，它不会出现那个视窗，它会直接存到剪贴簿。啊，所以你这个如果是开启的状态哦，我现在试一试给各位看哦。啊 ，printer screen， 我把这个框起来，所以应该要出现这一张图，对不对？结果它没有出现，因为我这边是自动复制到剪贴簿，所以它已经放到剪贴簿去了。那所以我要取用这一张图呢，我就把我的文件打开。好，直接去贴就好了。Ctrl V， 怎么样？因为它刚刚已经自动复制到剪贴簿嘛，哈。好，那如果你这一个没有自动复制到剪贴簿没有开，那么你现在去剪的图，现在剪下来这个图，它应该都会开那个视窗给你，好，让你去决定说我要做什么，我要储存或干嘛。好，好，那各位再试一下哈。这个设定会让你的工作效率提升啊，就是直接按键盘上面的那个 Windows Screen。